大家好，我是黄浩江，家里装修都差不多了，入住了，请大家伙帮忙吃顿饭。我一来我就问，我说有没有猪蹄儿、猪肘子？要的都不要。那小炒鸡也挺好，来一个。鸡是怎么做的呀？就那小鸡块儿，完了爆炒。几个菜了？现在数数。一、二、六个。来。八菜够吃。八个。那来一个呗，来一个鸡，然后再来个素的呗。现在就可以上了，啊，差不多了，人都来了。我们这菜名小姨子打包菜，铁板疏松肉丝儿。哎呀，这名儿，你看我就说有大丰收吧。慢点啊，慢点啊，慢慢。我把杯子。哎呀，妈呀！哎，可倒马上吃了。哎呀呀呀呀！来一杯，倒一杯。妈呀，这气儿太大了。呐，要么现在都不敢往外悠。太吓人了！我说你别邮出去，寄给人家再崩着别人。你看这咋没了？你要不要拿个东西？下没有？哎，下次要起就呗。你下次起是不是得旁边扎个小小眼儿啊？来，拿针。你就扎眼儿，这不气儿出来也是。也崩？那你这没招啊！你这怎么都得打开放气儿啊？咱上网查查。不是，这个刚才是撞上了。我们在车上撞了，撞了。那要不你说快递在道上，你说爆？哎呀，那老大劲儿！对呀、啊，我小猪阿姨就看着那簸箕了。对，反正点的都有点辣哈。你能吃辣吧？能吃辣，甭能吃辣。都反正微微有点辣。这黄香吃不了辣。哎呀，能吃啥？花生豆不辣。对，花生豆不辣，我妈吃花生豆。木耳不辣。还有黄瓜，啊。对。我妈主要就是主攻这三样。对，还有豆角不辣。花生豆这也不辣。这也不辣。这个叫大丰收，他们就总说这是叫乱炖，我说这不是。大丰收。对，啊。南方人都说咱们，你们东北大乱大乱炖啊！我说实际上咱这都是叫大丰收。他们总说看我们家做饭没食欲，我说那吃饱就行啊。咱们家的菜吧，盘子大，人南方人一看，哎呦，对，南方都一点做的都稀碎儿。对，反正量不大。咱们一个不好意思，哎呦我天。亮哥，你尝一下那个饮料。自己家做的那个，也有点那个酒味儿的呗。哎，刚才你看，就剩那两位吃到了。都快，吃吧，都快，看，都饿了，感谢大家啊，谢谢大家，那个什么，咱们说呢，都是好朋友，再聚在一块儿，啊，好，然后，话不多说了，那就实实在在处理就完事儿了。啊，大家伙尝尝，互快尝尝。哎，这个。看这饺子，就小宝宝吃了。咱吃点儿吧。啊，挺甜，我就给你掺点酒，再掺点酒，挂杯，挂杯，这可比82年拉菲强，强，比那好喝多了，你说看这个。那天拍视频的时候，他们说，哎呀。那是啊，对，他们都在那说我葛强叔叔，哎，这帅小伙谁呀？哎呦我的，对，你也危机感了。说我爸发小，就比我爸小几岁，人都不相信。对呀，小两岁呗。小两岁，也是帅小伙一样。对，你看看，两岁，小两岁，2015、2016年的，差距这么大哈？差距这么大。爸爸，你也找个小伙，他一天干啥呀？爸爸，你该保养保养了，回去给你敷个面膜啥的，做个拉皮儿。你爸老跑山那采灵芝，你搁啥时候？爸啥也没见过。看看我们这个光盘行动。不能浪费，都得打包回去。哎呀，打包了这么多呢，你看。打包了这么多，又吃两顿。你看300来块钱吃的好好的，够本儿哈。360吧。啊，360块钱。360块钱吃的好好的，又打回来这么多包。到东北这个菜特别实惠，对，麻辣。今天吃的咋样？感觉？哎呀，老好了。